过了这么多天炎热的天气，就是前2天真的是非常的热，然后现在终于下雨了。哦，我们就盼着快点的凉快起来。然后这个是掉了一地的果实，大家看得到吗？就是地上这个红红的一片，就是我们这棵树上掉下来的李子。最近很多的小鸟，然后就把它们快要吃完了。其实呢，数量很多，也不会这么快的被吃完。但是最近有很多的小鸟和很多的鹦鹉，还有猫，就是这3种动物，天天都会来我家做客。它们非常爱吃这个果子。我自己也拿了一些，就是做成了果酱，但是有一点失败，就是因为这个果酱我的那个糖放的不够多，然后我就好像做的太酸了，然后我要再接再厉。然后这里呢也是非常的乱，我现在都还没有时间去打理这个后院。因为最近蚊子太多了，然后我也不想出门去院子被蚊子咬。等过2天我有心情的时候，再去剪剪草吧。好吃吗？今天弄了一个非常简单的烧烤，这些都是牛肉，看起来是不是很香呢？哪里的？拿吧。我也想